亚洲最大的木工机械及家具配料展——北京木工展2010及家具配料展2010，将于2010年3月10日至13日于北京中国国际展览中心隆重举行。回顾上一届北京木工展2008，展会面积达6万平方米，637家来自全球超过20个国家及地区的知名企业，展示了超过2000台木工机械、最新材料及相关产品。北京木工展荣获 UMABOSS 于双数年份在中国的独家支持，使展览无论在国际化程度或专业水平上都有大幅提升。除了规模稳占亚洲第一之外，该展览也以国际化见称，并受到国内外展商热烈追捧。当中，全球木工机械出口价值最高的首3个国家和地区——德国、意大利及台湾省均组织展团参展，可见展会已得到国际同行的高度认同及肯定。We are a premier manufacturer of hardware, functional hardware, including hinges, drawer slides, machinery, with about 300 million euros of revenue and about 2,000 employees worldwide. We are here to bring new ideas, new products again to the markets, and we would like to broaden our customer base. We are looking for new customers, and we are also looking for a wider distribution in this country, since we see China as being one of the giants of the future. The experience is quite good. That is the reason why we are here again with a bigger booth. Well, we believe that the Chinese market will be an important one. We have been here already for a long time. We have participated in other shows in Shanghai, in Guangzhou, but this one we believe that it's, well, probably the most important one in China. Yeah, I would say that no big difference, but for us it's important to be here. Yes, definitely so. Yes, we will be back here. 非常谢谢雅士，你看我们有这么好的展位，一个方面呢，应该，这个木工机械展的展览会是非常好的。我们公司第10年。这个展览会应该是第5次展出，这个雅士也做得非常专业的啊，这个效果挺不错的。你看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有很多的顾客都过来，所以我觉得目前为止，雅士在北京2年1届的木工设备展还是全国应该最专业的展览会之一哈。我觉得我们这个木工展的话，做的一个是更综合一些。就是更综合一些、更高档一些，在整个人员素质啊，就是你们在整个安排方面的话，都有很大的优势。雅士是非常好的公司。我们在几年之前已经参加过北京木工展了，因为我们做很多各种各样的推广，有这样机会来参加北京木工展，对我们还是很有帮助的。这次参展下来，觉得这个展会还是相当的不错的。因为参加这个展会以后呢，我们可以学到一些很多知识啊。更重要以后，通过这个展示以后呢，把我们这个企业形象以后，可以展示我们的客户，展示我们的同行。通过这个展会以后呢，能够把我们这个形象真正的以后从这个行业中以后能够推上一个新台阶。其实我们一直对这个展会非常关注，因为这是行业里面非常专业的一个展会。个人觉得这一次咱们组织的这个展会是历届以来影响力最大的一次，包括我就是抽出时间去看了各个展厅看了一下，包括国外的组团，包括咱们跟我们直接合作，我们上游的供应商都过来了，我们的生产设备供应商像德国的呀这些都过来了，所以我觉得这次呢影响力非常大，应该说我个人觉得是达到了我们参加这次展会的一个目的。得到家具及相关行业买家的鼎力支持，北京木工展2008吸引了来自65个国家及地区近3万名专业观众及买家参观，当中还包括了11个海外及6个国内买家参观团。北京木工展的观众来自家具生产、材料、机械、工具、相关工程及周边产品等，而且观众大部分从事生产制造。首届北京木工展于1986年在北京成功举办，至今已拥有超过20年辉煌历史，成绩卓越。凭借多年经验，深得各国政府、相关单位、部门及业内人士的支持，
亚洲最大的木工机械及家具配料展，据守北京，辐射国际。2010年3月，北京见。